各位大家好，我是洋洋，今天要为大家来分享的是这一次的礼包角色龙24。这是龙24的话，看起来应该会蛮多人抽的啦。啊，我们来看看我们这一次礼包角会花多少钻石把它抽出来。然后这个我目前 ID 我们前面水壶改掉，我们现在是跟远古河，所以的话我们 ID 也改掉了，就是配合。然后目前限时任务的话，我们现在消费，因为他这次没搭配消费，我以为第三天也会五一劳动节会来出一下消费活动，结果也没有。所以的话，那我们就因为今天是最后一天了，所以我们就把它最后一天来抽掉。我们都十个抽。时装的话，我可能就不会买，因为时装强简单一点。你假如它是有机会开到龙二的时装，但是你说开满三个是必拿时装，但是开满三个你就比买8888还贵，所以这个太赌运气了。因为我也不知道目前大家普遍的话都是几包重时装，我也不确定，所以的话我们再看看，除非真的出的很少，因为毕竟今天已经1号了，雅典娜11也更新了，所以的话这等于是这里面礼拜日了，所以这礼拜的六礼拜五的话有可能就是招财猫跟搭配那一个现实的雅典娜，所以的话钻量的话大家可能也要去控制一下。好，我们先来那一个龙二的格斗家，我们先来抽角色。角色的话，这一只的话是抽的话整卡三星或四星。三星或四星，好，我们先来，我们都十包抽，十包一次抽就是1990钻。我们来看人品会如何吧。有些人好像是几包中。好像也是有些人是有一包中的啦，但人品都比较好。好，所以这边有送一包，所以的话我们在这里的话我们再买九包。所以我们要十包开嘛。当然大家越少开到当然是越好，又开到一盒秘籍。现在等于30包。40包，50包。60包，干嘛啦？阿爸，在这里。
哇，60包还没中啊，脸好黑呀、啊。70包。再一个秘籍，80包，我忘记之前的双夜时我是抽几包。啊，90包，保底哦，蛮惨的哎。很好，保底。好，我就再买10包，我看会不会刚好真的是要保底。太夸张了啦，也太衰了吧！这影片效果满满，是不是？还给我抽三星而已，愚昧的，太夸张了。好衰哟、哦！怎么能这么衰嘞？没办法，抽都抽了。好，再来就是武器的部分。再来武器，再来就拼拼看武器，因为他们都是几率性的嘛。然后100%就是抽满时一定会有一整张啦。啊，这一个的话也是，但是基本上就是抽这一个，因为你100%，你就是100，他的100的话最多就是一把，他不会再给你出第二把，所以的话就是一样是10包10包抽。然后就是中了，你就可以不用继续再买了。那等于我这只角色，等于也就是喷了将近20000钻了，因为你100包嘛，100包的话等于就是19900钻嘛，好伤哦。虽然是正，有时比现实抽也算衰。这个武器的部分的话，毕竟跟装备不一样，你可能就要注意看是碎片，你的是到底是碎片还是整片的，你要注意看，不然有些人已经抽到整把了，抽到整把，结果还在那一个继续抽，因为毕竟角色那个抽到的时候会直接跳出来视窗嘛，啊，你武器的话并不会，所以的话记得武器的部分那一个。如果抽的话，也不要点太快，就是可能就是要注意看一下你自己的专武的部分，整把的到底有没有抽到？刚才没注意，应该是还没抽到了。
对吧、啊？只是就记得要注意一下，整把部分看起来还没有，对，没有。好，那我们就继续抽。目前已经20包了，再来30包。武器跟角色都这么衰哦，这太人品太差了。等一下，这个人品真的是太不好。哇，认真确定。真的假的？我该不会又这就将近要保底吧？认真不骗吗？这个影片效果太好了、哦。好吧，如果是这样子，那也只能接受了。我有什么办法？就是包。哎、欸，保底！啊，多衰，真的是保底呀、啊！太倒霉了，这个人品实在是太差了。太衰了，好，所以这一次我们就基本上等于就是
喷掉30000多的钻啊，因为等于99嘛，乘以190，等于是我花了18810，双倍的武器的部分好像是10000，等于是16900吧，16000，虽然是比扭蛋那些便宜没错啦，但是扭蛋有些人会是在二线抽还是会比较便宜一点啊，这是加上这一次又没给你搭配消费活动，所以的话还是比较伤一点啦，但是价钱来说还是有比较便宜的，只是比较伤赚啦，这是等一下我的部分就喷掉，基本上可以算到36000啦，差290就36000，算是人品蛮差的。好吧，反正这个都抽完，人品就是这样子了。这是我账号的部分，我账号的部分这样子抽，这个人品实在是真心有点小差。好，这是我的账号部分，那我们就抽到这边，那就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见。我们到时就是会再来一部练，因为现在练的话比较简单啦，好像是有置换的功能，所以会比较好养成的计划比较快一点，所以的话到时我们再看龙二我培养之后的战力跟效果，我们到再看竞技场表现如何吧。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感谢大家收看，下次见，拜拜。